开小灶，开小灶喽！这是个公鸡，脖子这么长。给他们吃的是小鸡饲料，这里面还有四五斤，吃完这个他们就让他们自己吃稻谷去了。这些黑色的芦花鸡胆子大一些，那种黄色的芦花鸡胆子小一些，他们都不敢到我这边来。这么小，母鸡就教它们吃玉米了。这小鸡仔能不能吃得下哦？这七只小鸡仔长大了，没有抱鸡婆带了。来来来，来，啾啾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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啾，还找我要吃的。啾啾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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啾。看一下你们吃饱了没有？来，来一个啄我一下。他们现在没有以前那么笨了，长大了嘞。